来了来了，简单了简单了。这鸭蛋2、3天的吧，就照这么样的，这老埋汰。3个，这里边2个。我今天搁这窝里边这毛啊，都给它往出扒拉扒拉。你看这地上的，原来都是窝里边的。哎，再一个。这没用的，这一堆一堆的，往都抓抓。这窝里边都满了，这里是2个，这坏了，这磕坏了，厉害。这里边也是，抓出来。这里边是5个。一共多少个？15、16个吧。这有一个鹅蛋，一个，这也带血，这能是今年的鹅开张加蛋了吗？不清楚啊。看看这里边，那边是没有啊。这里4个。没，哎，这里碎了，这是鹅蛋的那个皮儿，就是里头那层硬壳里边那层膜，就是啥时候碎了一个不知道。看看这里边几个，4个。哎呦，4个，刚才5个，这是9个，这里边2个，11个。这边也就这里边有蛋，别的窝里都没有。喂鸡的时候看了一下，这就5个鸡蛋。这里边1个，这里1个，啊，这个都出去了，也不怕窝了。这还搁这坚守呢，真执着呀！你是真执着呀！1个鸡蛋，捡鸡蛋了。这鸡窝都重给他们垫草了，看看，这瞅着是不是干净很多，舒服很多？4个，一共是8个。这里多呀，11个，4个，8个，11个。这里边7个。这里还是7个。
这里边还是7个。这里边5个鸡蛋。5个。这窝今天是有碎的，这能看出来。这都蛋黄都粘这鸡蛋上了。4个。8个。一共11个。这是鸡给扒拉出来的稻草，让我给它扔这里边。哎呀，这灰，全是灰呀！对，这还有3个，这3个我搁外面捡的，搁一个破塑料子下边，那鸡钻在里边下的3个蛋。这里3个。